让我将你芯儿摘下，试着将它慢慢融化，看我在你心中是否仍完美无瑕。没错，今天要介绍竹北原柏附近的挪威森林社区，4房加平面车位，主建物有31平，格局方正。家中若有2到3个小孩，住起来最刚好。小孩不用争，每人都有自己的空间，或是一间做成专属书房也很适合。双面采光设计，每个房间都有对外窗。主卧的厕所不大，但有按摩浴缸。住在阳光充足的环境，真的很幸福。标准厨房，内外有隔门，不怕油烟。欢迎来电预约赏屋，不分区杨利伟0937707115。